同师队这边呢决定要启用代打，背号49号的森林王子张泰山，相隔接近3个月的时间呢，重新在一军登场啊。在登陆的第2天呢，现在泰山获得了上场代打的机会。上来面对到的打者呢，面对到的投手呢，将是拉米狗团队的左投郑成浩。泰山是代打邓志伟 DH 的棒次。今年球季到目前为止54个打数当中呢，打击率是2成59。所以上来院长也先等了一个球在拉米狗的守备部分呢，郭永维是一方到的2垒，陈岳峰呢则是接管游击手防区。在外野的部分呢，也换上蔡建伟负责右外野的守备。这一球出棒在2垒方向，跳起来没有办法接到啊，最终球是一路滚到了全垒打墙边，张泰山代打成功。相隔这么久出赛啊，一上来是敲出了 lead off double， 站上2垒也看得出来张泰山的情绪是相当激动哦，脱下球帽跟场边的球迷致意。我想泰山等这支安打也等了蛮久的。上来选择第2个球来做挥击，这个真的是打得很强劲。所以在2军其实调整状况也很好，所以上来一军一开始就有很好的表现了。没错，本来以为泰山这个球最终会跑上3垒哦，因为以最后的一个他打球出去滚的一个速度来讲，一路滚到全垒打墙哦。场边的狮迷等这支安打也等蛮久的。接下来上场的高国庆打第1球，右外野方向，最终蔡建伟完成接杀。不过泰山趁着这个飞球掩护呢，也进站3垒。身体真的有一点像他说的了，很像年轻人哦。在屏东找到了他的时光机。哇，这个球这么低哦，有办法硬是给他捞起来。泰山在第一时间也判断回到垒包哦，这个之后往前跑，现在进占了得分有利位置。这边上来打第1球，在中间方向相当深远，不过詹志尧已经就定位了，最终完成接杀。不过这个飞球的距离够哦，足以掩护张泰山跑回统一狮队的第16分。冲击的高飞牺牲打带有1分打点，统一狮队哦，在7局下半啊，马上就把前个半局拉米狗的得分给要了回来。所以泰山的记录又多了，得分又多了1分，安打又多了1支了。代打建功的情况下呢，张泰山现在回到休息区接受队友的致意。7局下半，现在比数改写成了16比1。所以下个半局搞不好也可以看到峰哥上来要跟泰山较劲一下。2垒方向的小飞球，买家怡。这一棒没有能够形成安打，遭到接杀出局，也结束了7局下半统一狮队的进攻。这个半局，森林王子张泰山代打建功，帮统一狮队再下一城。